欢迎大家来到今天的课程。今天我们要介绍的是一款非常实用的软件——一键结束非白名单进程。这款软件具有强大的功能，它能够帮助我们轻松地管理电脑进程。当我们的电脑运行变得缓慢，或者出现一些异常情况时，通过这个软件，我们可以一键结束那些非白名单中的进程，从而释放系统资源，提升电脑的性能，让它重新恢复活力。不仅如此，它还能在我们遭遇病毒木马攻击时发挥重要作用。我们可以一键结束病毒木马进程，保护我们的系统安全，让我们重新掌握系统的主权。当然，在使用过程中，我们也要注意风险程序的谨慎使用。同时，由于该软件在 Win11 系统上未经测试，大家在使用时要谨慎操作，并且要明白，使用该软件可能带来的后果需要自行承担。希望这款软件能为大家带来便利，让我们的电脑使用更加顺畅和高效。谢谢。